常高兴能够来到这个我们2020台南机械暨自动之会展。我们觉得其实看到这个展，就看到我们台湾未来工业的希望。尤其在今年 COVID-19 的疫情期间，我们口罩国家队就见证了台湾自动化机械以及工具机产业的一个坚强的这个生命力，以及他们团结合作的一个坚强的战力。我觉得其实这个台湾这样的一个台湾经验应该复制，而且向世界各国展示台湾很强的工业力。因此呢，我们对于台南这个自动化机械暨智慧展，我们觉得其实非常期待，也非常感谢《工商时报》能够连年的举办这么多场的这样的自动化机具展，我们非常感谢，也希望说借着这个展示，能够让更多的国人以及业者，甚至国际人士透过视讯，能够了解我们台湾的工业的现状，以及我们现在在疫情期间，因为台湾防疫工作做得好，所以我们的许多展览能够如期举行。我相信外国人一定蛮羡慕的。但从另一个角度来看，我们的自动化越高，我们对人力的仰赖越少，所以在疫情期间这一类的状况，其实可以让我们生产还能够持续、能够延续，但是人还是可以在家里休息，这点是我们非常感谢的。好，谢谢市长。OK。台南市大校长唐市长，还有经发局的肖副局长，还有经部工业局的张副组长，还有我们敬爱的柯理事长、郑理事长、吴理事长，还有周主任，还有今天的与会的参展厂商，还有现场的媒体朋友，还有参观民众，大家午安，大家好。其实我站在这边事实上是有点感动，因为这个展呢，基本上原来是在今年3月份要办。那3月那时候大家知道新冠肺炎就开始延烧，那我们那时候决定要延到7月2号。那时候我心中也很忐忑，到底7月2号办得成办不成？那今天真的是办成了，而且参展呢，这个与会的嘉宾这么多让真的是我很感动，在此跟各位深深举个躬。那这次办理成功，我在这里有3个感谢第一个感谢就是我们台南市政府，还有经发局。怎么说呢？因为我事实上在5月底6月初的时候，我曾经接到一个同业来电。那他跟我讲说，他的展览办不下去，要我跟他一起来发动新闻，说，要办展。我说没有我们完全没有这样的问题台南市政府很支持我们那时候这个展所以我说我没有办法跟你一起来去用新闻来去做一些诉求。那事实上，真的台南市政府在黄市长跟经发局带领之下，从第一时间就很关切我们这个展的一个进度，到现在我们今天真的办成了，我真的是满心感谢。第一个感谢，第二个感谢就是柯理事长所带领的台湾的机械同业，从我们3月份要办没有办法办成，到7月份我们这时候办，包各位，绝大部分厂商都没有离开，我们都一起在7月2号一起在这个场地里面一起来办。那谢谢台湾的科技业对我们《工商时报》的支持。第3个感谢呢，那就感谢台湾，因为台湾真的是一个福地那在此时此刻呢，在台湾以外的地区呢，一天差不多有16万到20万的一个新冠肺炎感染，一个礼拜差不多100多万。在那地方，你很想象说我们在这边可以办一个这么盛大的一个展，所以那当然是我们的小英政府所领导的团队还有大家的共同的一个支持，让我们今天台湾可以身为是一个福地在这边。那回到我们今天2020年台南国际机械间自动化展这个展我们今年是第30年，所以今年是30届。那我们今年的规模是我们30年来最大的一次这次虽然在疫情当中，可是我们是规模最大。
那我在想，我们为什么可以规模最大呢？当然，第一个当然就是我们的增长团队的努力。第二个，我觉得最有可能是台南市政府，台南的整个产业发展基本上是在蓬勃发展当中，所以我们有办法办一个一年比一年大的一个机械展。那台南有沙轮，有台积电的新的一个制程。那我想最近台南的房地产价格好像也在往上涨啊。那我们有幸《工商时报》有这个机会跟台南一起共荣共存，一起来发展。我希望所有今天参展的厂商，我们今天有243家厂商，将近了1000个摊位。那很抱歉，我们今天的这个接待台都要摆在外面，因为里面实在太满了啊。那再次谢谢各位来跟我们一起共襄盛举。我们希望台湾的产业能明天会更好。最后呢，我想讲一个，就是说我们今天在振兴产业，我们也不要忘记振兴消费。那我想市长在昨天还前天他也提到了一个在台南消费会送房子，会送车子那《工商时报》在同样的场地里面，我们在9月份我们会办一个品味周的展览那我们也希望透过积极的振奋消费，能整体的带动台南的一个整个经济再次的欣欣向荣那最后敬祝各位与会嘉宾呢身体健康，万事如意。那今天参展的厂商订单满满，谢谢大家。谢谢。各位媒体先进我们郑嘉兴委员的徐秘书，郑嘉兴议员的徐秘书，还有各位好朋友、各位长官，大家午安，大家好。好。今天非常高兴能够又来到我们这个台南2020台南自动化机械及智慧制造展，我们非常高兴去年来的时候，因为可能还没有这么多厂商今年比较多，你说200多少？243，可见是报复式参展。疫情过去以后，大家努力来参展报复式参展。因为什么呢？因为在 COVID-19 的疫情期间，我们看到了台湾工业的坚强力量，组成了口罩国家队，组成了许许多多这个防疫器械的国家队，能够在疫情期间提供全民最好的这个防疫器材的以及防疫工具，还有防疫设备的服务。那我想说，全世界各国很多国家都在都会羡慕羡慕什么？事实上，我们这边办展，大家来来去去很自由，即便戴了口罩那保持社交距离，但是我们的许多活动可以如常进行。所以呢，我想看在其他国家眼里我们在台湾里面疫情已经走入下半场，已经风平浪静，但是在台湾之外却是狂风暴雨，就如同我们在港口里面，大家很平静，出了港口到了外海就风浪很大。刚刚陈市长说得很对，这个世界的疫情COVID-19 疫情还在这个越来越严重，还没有这个往下走的趋势。全世界从第0个案例到100万个案例，总共花了3个多月。从800万个案例到900万个确诊数，花了1个礼拜。从900万到1000万只花了4天，现在已经超过1050万，所以说这个确诊数实在很可怕。而我们台湾是447个癌逝的值班，但是不管如何，我们都非常的珍惜这份成果。所以我们有报复性的参展，就有报复性的消费。大家来这个2020这个自动化机械以及智慧生产的展览里面，可以看到好的这个机械制品，好的这个工具区，事实上可以就可以带回去。这个不要其他带回去。为什么？因为我们的确看到了，在疫情我们也看到了许多，因为人家很多国家都必须封城必须锁国人也进不去，货也出不来人也出不去，货也进不来。所以很多东西你必须靠人，如果在家里面，他
工厂的生产如果要继续开工的话，那自动化的这个设备就可以替代一部分，甚至大部分的人力。所以，我们自动化机械是很重要的。那智慧制程也是非常重要。随着客制化，现在越来越客制化的要求，现在连生产个口罩很多都要客制化。那我们觉得其实很多这个因应这样的一个需求，因应人力慢慢随着 AI 的发展，随着这个无人工厂的这个越来一家一家的诞生，我们事实上更需要自动化的流程来节省成本，来提高制程的水准。所以呢，今天这个展览是价丢齐啊，可以说是正好公共齐盛，正好是我们最需要的。很期待我们7月2号开始到7月6号的展览能够顺利，也感谢我们《工商时报》提供这么好的展，而且维持下去，维持这个传统。所以呢，跟陈长报告，我们今年虽然有 delay 一下，明年一定要再照常办，好不好？所以我们努力。希望说把这个产业带起来，也感谢许多各位理事长所带领的工具机产业以及自动化生产制成的产业，能够让台湾能够更值得我们骄傲，让台湾更好。祝福展览顺利，各位长官贵宾身体健康，事事如意，谢谢各位。谢谢。好。其实今年年初以来爆发了武汉的这个肺炎COVID-19，其实欧美各国还在这个所谓的逐步开放之际，台湾呢在全国同胞的一个努力之下，已经进入到所谓的后防疫的时代，也就是振兴经济的时代我想从今天可以开办我们2020台南自动化机械暨智慧制造展，就是一个最好的一个证明了我想诚如刚刚这个陈市长所讲的工商时报在这边办这个展已经进入第30个年度了我想非常的不容易那参展的一个厂商的人数以及摊位，根据资料讲，今年将近1000个左右的一个摊位我想也非常感谢这个陈社长，在这个目前还是这个非常的时期能够克服万难，用最严谨的一个防疫态度来办理这么一个展览，也是今年度的第一个展览，我想非常的不容易，非常感谢。那在此也代表工业局感谢《工商时报》长期以来对我们这个机械产业的一个努力，来办这么一个展览，让这个优色端就是制造这些所谓的自动化机械的厂商，以及优色端来使用这些所谓自动化机械厂商，能够有一个平台让 maker 端能够把它最好的产品来这边呈现。让优色能够在这边找到他最需要的一个产品。我想台南是一个充满生命力的一个工业的城市我想这个集结的数万个的企业，造就了一个我们的橡胶业、我们纺织、汽车零组件以及模具业一个大本营我想这些的加工都需要我们很多的机械来协助。所以呢，台南可以说是我们这个自动化机械需求相当大的一个城市，所以在这办这个展览，它能够这么的盛大，我想这是这个刚刚讲的一年比一年还盛大的我想过去4年来政府在推这个5+2的产业创新，其中智慧机械的一个推动成果，也是预受大家来做肯定的我举个例子那以前这个大概机械都还没办法联网。所以呢，老板呢都要一台一台去看，到底我生产经营是如何的。现在已经导入所谓的智慧机厂之后呢，已经可以联网，他可以看到透过自己的手机或是办公室电脑，就可以知道说我生产线上每一台机器它生产的数量，它生产架动情形如何。我想这就是所谓的智慧制造的一环。那要导入智慧制造，我想自动化机械是不可或缺的也就是说呢。你要先有自动化机械，再加入一些所谓智慧化的元素，比如说人工智慧，比如说大数据分析 （Big Data），比如说虚实整合，比如说等等之类的，把这些加进去之后，就能够落实一个所谓的智慧制造。我想智慧制造会是未来一个趋势的因为少子化，因为客制化等等之类的这也是不可这个避免的一个趋势所以台湾
也不能够缺少哈。所以在这个所谓5+2产业创新的这个基础之下，未来的6大战略产业，我想工业局身为一个所谓的工业的主管机关哈，我想工业局一定会责无旁贷，一定会继续的规划以及来善用资源，好好来推动这个智慧这个制造。那最后也能够预祝我们的这个展览在2号到6号期间，能够这个访客满满，订单满满，也祝与会的这个贵宾这个企业先进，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